养狗狗最怕时不时的给你来那么几下像刚才那样的声音，尤其是半夜的时候，真的太吓人了。它其实是在给你发信号，像这么咔咔咔的磕，或者一激动的时候就倒吸气。遛狗的时候没走多远呢就大喘气。带我们家狗狗做体检的时候，大白告诉我，随着年龄的增长，体内的辅酶也在断崖式的下降，一定要及时的去养护，而不是出了问题再去解决。所以我现在每天都给它补充辅酶后食，做功课对比后选了他家的，它里面的辅酶、人参、还有肉碱、还有牛磺酸，都是对狗狗心情特别好的，像充电宝一样给心肌细胞充电，减轻它的负担，就像平时给小零食一样吃就行啊，直接喂或者放狗粮里都可以。这里要是出现问题，可真不是小事，日常养护一定要做好，趁现在有活动啊，真的可以冲。